我喜欢下雨天，更喜欢听雨打窗户的声音。我们将车停在九寨沟爱琴海景区的断头路，这里非常安静，四面都是大山。嗨，我是大春，房车旅行第443天。雨停之后，看到满山遍野的野花，百度查了一下，名叫香青。拿了把剪刀，开始剪野花，采一束野花，把春天种在心里。世间万物有许多美好，在我心中花朵最美，让我想起了那句话：有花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将花绑好后倒挂，待以时日，就得到一束干花，能陪伴我很长一段时间。在川西的这段日子，我爱上了牦牛肉。看这老五的刀工多了得。晚上和老叶一家一起自助烤肉，看这一桌是不是很丰盛呀？推荐你们来川西这边一定要尝试一下牦牛肉烤肉，真的太绝绝子了。其实房车生活没有网络上说的那么糟糕，遇到合适的玩伴一起边走边玩。正如那句话所说的一样，我的房间很小，但是我的院子很大。我是大春，一个梦想开着房车环游世界的吃货。